你好，欢迎收看华视新闻抢先报，我是林佩佩。最新消息来关注香港警方他们的争议再添一桩。有一名62岁的中姓老翁，他在6月25号因为喝醉涉嫌袭警被捕，在医院安置期间竟然被两个员警私刑虐待，不但用强光照射他的眼睛，还拿着警棍猛挫他下体。家属后来向议员投诉，让整起事件曝了光。香港警方现在说，这两个员警已经被捕了，全案还交由重案组调查。高雄市长韩国瑜怀疑自己被监控，但其实在这个时代啊，到处都是可以监控我们行动的监视器，而全世界监视器装最多的地方就在中国。因为这个排行榜中呢，中国就占了8个，第一个在重庆，再来就是深圳跟上海。中国目前的监视器大概有2亿台，到了2022年可能会来到6亿万台。那平均每两个人就有一台天眼在监控。过去就曾经有通缉犯去看了歌神张学友的演唱会，透过天眼被抓。现在两大社群网站 Facebook 跟 Twitter， 他们20号宣布删除或停权大量疑似受到中国控制、散布不实讯息的假账号。学者也指出，像这样一群人发动的不实讯息攻击行为是有系统性的，而且可能会威胁到国家安全。他们也建议政府跟平台业者合作营运。美国总统川普证实批准军售台湾81亿美元，相当于台币2500多亿66架 F-16V 战机。而回顾川普上台之后的几次对台军售时间点，竟然都是跟美中贸易战有相当紧密的关联。这也显示台湾的确在川普的贸易战术中占了非常重要的战略位置。政治消息来关注，两份最新的民调显示，国民党参选人韩国瑜支持度下滑，从原本的领先到现在落后了，而且这一来一回就差了大概10个百分点。难道是韩流退烧了吗？学者现在分析，国民党整合困难，再加上第三势力崛起，这影响到韩国瑜的支持度，也建议韩国瑜应该要提出具体的论述，而不是忙着跟中央搭脆购才有办法继续直追。好，高雄市长韩国瑜他又丢出话题，他自曝国家机器动得非常厉害，他怀疑自己的车子被装了追踪器，包含他的家人都被监控。为此总统府说请韩市长主动举证，而且立刻提告，总统府可能会支持检警单位来彻查，厘清事实真相。随后高雄市府他们也发表声明稿，要对先前闯入市长室的无姓员工提告。好，总统蔡英文他也针对高雄市长韩国瑜的指控遭国家机器监控，就被媒体问到会不会觉得韩市长在说谎呢？蔡总统快闪，笑着遮嘴，没有回答。其实动作蛮耐人寻味的，但是对于中国的数十万个假账号散布假讯息，他特别向北京喊话。为了拼观光，总统蔡英文现在也亲自出马，找来高人气网红三元 Japan， 化身台日美食观光特派员，跟总统蔡英文来畅聊台日年度热门话题。他们从日本最近在流行的珍奶谈到台湾的历史古迹，蔡总统也亲自推荐台湾的美食还有水果。其实台湾民众也非常关心香港反送中的现况，在台中就有公民团体发起了布置连农墙的活动，让民众可以写下加油的便利贴贴在地下道的墙上。不过主办单位现在抱怨，台中市政府以没有申请为由，要求他们把墙恢复原状，否则就要开罚最高10万元。消息一出，引发民众反弹，认为市府不重视人民的心声。嘉义检警破获台商夫妻他们经营地下汇兑，而且还循线搜出了2亿4000多万的现金。有民众会开着自家车来非法揽客，而这类的行为呢，就是所谓的白牌车。监理站人员现在在彰化火车站查获到很多的白牌车非法载客，还有的瞒天喊价，甚至有驾驶异想天开，把车身漆成黄色的，伪装成计程车，也是当场被查获，重罚了10万元，大叹得不偿失。8月底，暑假接近尾声，旅游旺季就要结束了，可是碰上了陆客自由行喊卡，台东现在就有饭店业者担心旅游寒冬会提前来临，所以现在就有很多的饭店配合政府的旅游补助推出超优惠的方案，像是有的可以免费住宿，希望可以吸引人潮。现在是嘉义阿里山也正是时候，在竹崎乡这边顶石桌琉璃光非常的知名，这原本是秋冬专属的美景，但最近因为连日好大雨，雨势趋缓之后，在山区就出现了云雾，在灯光照射之下，仿佛琉璃光笼罩整个石桌小镇，绝美的景色像是人间仙境一样，一起来欣赏。
说到旅游，到别的国家去观光，可能会有语言不通的时候。但现在科技进步，随身语言翻译机不断的进化，就打破了这样的限制。像在日本，有越来越多不会英语的民众带着这样的翻译机出国玩，而本地的店家也使用翻译机来了解顾客需求。这样的模式也正好因应即将到来的东京奥运。很多人在昨天打开这 Google 搜寻引擎首页的时候，有看到了纪念凤飞飞66岁的诞辰纪念。这也让包含香港、新加坡、日本等国家的民众打开这 Google 首页，就怀念起帽子天后凤飞飞。她在2012年因为罹患肺腺癌在香港病逝，不过她的歌曲传遍了亚洲华语地区，还有劳工天使的美誉。但很多人可能不知道，这个天后的右耳曾经因为发生意外失聪，直到1982年才接受手术装上人工耳膜。如今虽然她已经离世多年，但她的歌曲依旧被世人传唱着。外电的最新消息，巴西大城里约热内卢当地时间20号上班的尖峰时段发生巴士劫持事件。有一名男子拿着刀枪挟持了一整车37名人质，这个歹徒跟军警对峙了4个小时之后遭到击毙，所有人质都是平安获释。而警方调查后发现，这个劫车的歹徒他拿的竟然只是一把玩具枪。打开世界之门，要带您聚焦德国。德国柏林北郊的波茨坦是普鲁士王国跟王室的夏宫所在地，而这座城市不仅风景优美，它有很多重要的历史事件就是发生在这儿。像是波茨坦有一个皇宫，它就是二战后期同盟国达成波茨坦宣言的地方，内容也有提到台湾。带你来关心天气。今天中南部地区受到低压带的影响，天气还是比较不稳定的，各地有局部短暂阵雨或雷雨，尤其在南部下雨时间还是比较长，其他地区则是要留意午后雷阵雨。目前气象局也针对云林以南、台东地区共7个县市发布大雨特报，另外桃园到彰化沿海一带也容易有局部大雨。至于菲律宾海面上的热带性低气压，最快在今明两天会增强为今年的第11号台风白鹿，如果朝着台湾而来，预计周末就会影响到我们的天气。但目前各国看法还不太一样，我们会随时带您关注。明天高压开始增强，水气减少，不过南部地区仍然会有局部阵雨。后天天气就比较稳定了，各地恢复多云到晴，午后有雷阵雨的天气形态，但还是要注意台风的动态，它有机会在周末逼近台湾。天气热到海边玩也要注意安全。台东有一名50岁的男子到台东樟原海边晨泳，没有想到过了2个小时被钓客发现他溺水了，连忙通报警消抢救。当时钓客也跳下去把人救上来，但没有想到最后还是抢救不治。也提醒大家，最近在台东海域意外频传，光是6天就发生了3起溺水事件。中部连续大雨也导致水果收成受到影响。南投信义乡的高山莲雾，它的根部泡在雨水中，引起顽腐病，导致裂果腐烂，受损的面积达50%。另外，每年产值高达17亿的大平顶百香果一样损失惨重，灾损高达4亿。另外，彰化的火龙果因为大雨引来了瓜牛大军入侵，产量减少30%。还有一个，根据国健署的统计，台湾生育年龄的夫妻中，罹患不孕症的比例大概是10%到15%，也就是每7对夫妻就有1对有不孕的问题。台湾试管婴儿之父曾启瑞他就曾经建议，女性最好在35岁以前怀孕生子，如果超过这个年纪就要考虑冻卵了，不要以为年轻就不需要冻卵。他建议年轻女性在每一年可以自费检验卵巢滤泡存量指数，如果这个指数过低，就代表卵巢有提早老化的问题，也是适合冻卵的族群。真相极限风要带你来解密珍珠奶茶里面的珍珠粉圆。其实它可以说是我们台湾之光，因为已经外销到世界各国了。但是呢，这个珍珠为什么会这么的 Q 弹？通常它在冰过或是放久之后就会变老变硬。那为了维持口感呢，根据了解，有些业者会添加修饰淀粉，虽然是合法的，但是吃多了还是会对身体造成负担。